你是否生活在一种无声且可怕的怀疑的阴影下？怀疑你的天才实际上是你情感痛苦的不可分割的人质。在艺术史的走廊里，有一个危险而诱人的神话在低语。他说，要创造真正美丽的东西，你需要流血。稳定是灵感的敌人，而治愈你的思想将不可避免地意味着扼杀你的艺术。也许你带着怀疑的眼光看待斯多葛哲学或心理组织，担心在驯服你的恶魔时，你会变成仅另一个功能性的机器人，失去了让你的作品独一无二的那种发自内心的火花。这种认为痛苦是创造性燃料的信念不仅是一个浪漫的谎言，它是一个金色的监狱栅栏，让你变得渺小、受惊，并依赖危机来生产任何有价值的东西。我能带着痛苦的清晰度看到你目前的状态，因为这是一个在公海上迷失的航海者的画像。生活在他无法控制的波浪的摆布下，你感到筋疲力尽，不是因为体力劳动，而是因为生活在等待缪斯出现的这种情感过山车上，在短暂的狂躁心快高峰和深刻的创造性受阻及瘫痪性自我贬低的低谷之间交替。当灵感不来时，你觉得自己是个骗子；当批评到来时，它不攻击你的工作，它摧毁你的身份，让你在你自己的思想地板上流血。这种不一致不是艺术深度的标志，而是内部混乱的症状。它消耗你的生命能量，留给你未完成的草稿和一个从未完全实现的潜力，因为你太忙于试图在自己的情绪中生存下来。如果我告诉你，带着一种已经穿越过这片沙漠的人的确信，混乱不是你创造力的燃料，而是沉重的锚，阻止你的真正杰作浮出水面，你会怎样？今天我们要拆除这个破坏性的谬论，并用一种古老而强大的精神技术取而代之。揭示将把你从一个情感业余者转变为一个主权创造者的斯多葛创造的5个层次。我们不会熄灭你艺术的火，我们将建造允许这火烧得更高、更热、更久的熔炉。在我们开始这重建之前，我需要知道谁致力于这一改变。现在订阅，留下你的点赞，并在下方评论我的思想是我的帝国。公开宣布，从今天起，你不再是你情绪的奴隶，而是你作品的主人。许多人带着怀疑看待斯多葛主义，想象一种灰色和僵硬的哲学，适合战争将军，但对艺术家充满活力的灵魂是致命的。然而，这种观点完全错误。我们在这里谈论的不是压抑感情，这会导致精神麻木，而是关于对你的感知进行严格的驯化，一种我称之为灵感工程的高级精神技术。想象你的创造力不是一场淹没村庄的狂野和破坏性的洪水，而是一条通过水电大坝引导的湍急河流。混凝土结构不停止水，它给水一个定向的目的，将那种原始和混乱的力量转化为恒定而强大的能量。斯多葛主义恰恰提供了这种结构，允许你不再是你激情的受害者，而成为你生产的深思熟虑的建筑师，确保创造之火照亮世界，而不消耗创造者本人。让我们彻底地重新构建你可能感知为理性冷漠的东西，为它的真实形式。外科手术室的焦点，一个被情感控制的外科医生会颤抖并失败，而一个镇定的外科医生能拯救生命。同样，一个淹没在自己戏剧中的艺术家无法以必要的精确度驾驭他艺术的复杂细微差别。斯多葛纪律就像你思想的磨刀石，去除了焦虑、嫉妒和对失败恐惧的不必要噪音，留下一个纯净且畅通的表达通道。我们正在用一位工匠大师的战略坚定性来取代在压力下崩溃的受折磨天才的脆弱性。这不是关于感觉更少，这是关于带着水晶般的清晰度去感觉。允许你观察人类状况，包括你自己的痛苦，带着必要的距离将其转化为普遍的艺术，而不是仅仅在一个没有其他人能破译的页面上发泄个人抱怨。考虑塞涅卡的生活，他是历史上最多产的剧作家和散文家之一，他创作了数量惊人的天才作品，不是尽管有他的哲学，而是因为他的哲学。他是一个拥有巨大财富、政治权力和最终流放的人，但在罗马所有的动荡中，他的思想保持为一个安静的堡垒，允许他的笔毫不犹豫或受阻地移动。他深刻地理解，真正的艺术自由不是做你的情绪每天命令你做的事的许可，
而是从你自己的失控、冲动的奴役中解放出来。正如他自己教导的那样，对未来感到焦虑的思想是悲惨和非生产性的。通过将你的创造力锚定在斯多葛智慧中，你加入了一系列创造者的行列。他们意识到，他们杰作的最大障碍从来不是外部世界或缺乏天赋，而是居住在他们自己内部的无纪律的混乱。提升到创造性主权的第一条规则是斯多葛学派所说的 aponia， 即身体和精神痛苦的缺失。我们在这里将其调整为消除噪音。你必须明白，你的思想是一个有限的容器。目前，这个容器正溢出着想象中的戏剧，无用的、担忧的、有毒垃圾，以及一种潜意识的信念，即痛苦对于深度是必要的。第一步不是增加新的创造性技术，而是减去阻碍你直觉信号的情感干扰。你需要积极地拒绝忧郁的浪漫化，理解花在反刍你的存在主义悲伤上的每一分钟都是从构建你的遗产中偷走的1分钟，清理你思想的荒地，以便最终可以建造新的东西。当你试图平息这种噪音时，你将面临的内部冲突将是残酷的，因为你的艺术家身份是建立在情感动荡的不稳定基础上的。你大脑中有一个上瘾的部分，将和平与无聊混淆，将稳定与停滞混淆，低语着，如果你不是一直强烈地感受一切，你就失去了你的人性或你触动他人心灵的能力。这种抵抗是一个喜欢成为自己故事受害者的自我的尖叫，挣扎着维持混乱，因为混乱是熟悉的，并且比真正工作所需的纪律平静要求更少的责任。当戏剧消失时，你会感到一种可怕的空虚，而在不存在问题的地方制造问题的诱惑将是巨大的。只是为了感受那种旧的危机，肾上腺素。想象你的思想像一个珊瑚，当水被风暴和强风搅动时，表面是混乱的，底部被翻起，使水变得浑浊，无法看透，什么也反射不出来，什么也看不见。但是当风停止，表面变成一面静止的镜子时，水不仅以绝对的完美反射天空和星星，你还能看到静止在底部的宝石。斯多葛艺术家培养这种水的静止，不是为了否认风暴的存在，而是因为他知道只有在静止中，清晰的视野、真正的灵感才能被感知和捕捉。如果你总是向你自己的湖里扔石头来制造波浪，你永远不会有必要的清晰度去潜入并寻找真正重要的东西。塞涅卡不断警告我们，我们在想象中比在现实中受更多的苦。对于创意人员来说，这是一个死刑判决，因为花在想象痛苦上的能量是没有花在创造上的能量。通过应用 aponia， 你不是变得麻木，而是变得高效。停止通过焦虑和自怜的裂缝泄露生命能量。你应该开始把你动荡的情绪当作需要被调出的无线电静电噪音，只专注于手头任务的干净频率。精神清晰不是保留给少数人的神圣礼物，而是精神卫生的日常成就。在你进入你的精神工作室之前，你扫除琐碎担忧的灰尘。当你清理噪音时，你会发现你所称的创造性受阻，实际上只是伪装的情感疲惫，一个太累于与自己斗争而无法产生任何外部东西的思想。当你移除你需要受苦的信念时，你释放了大量的被用于处理不必要痛苦的认知带宽。突然间，那些在你的痛苦重压下窒息的想法开始毫不费力地浮出水面，就像游泳池底松开的软木塞。你意识到，艺术不需要是一次痛苦的分娩，它可以是一个充满带有组织的思想的自然呼气。aponia 的实践要求你成为你感知之门的无情守护者，拒绝让像八卦、社会比较和灾难化这样的不受欢迎的客人进入。每次你发现自己进入负面思想的螺旋时，你必须用理性作为一把剑，立即切断这个循环，问自己，这对我的作品有用吗？还是这只是一个情感瘾？答案几乎总是会揭示，你正沉溺于一个不服务于你更宏大目的的破坏性习惯。斯多葛艺术家明白他的思想是他最宝贵的工具，因此不允许他被任何廉价情感的过路微风弄得走掉。这种精神清洁创造了真正创新所需的神圣空间，因为新事物只能进入有空的空间来接收它的地方。如果你的思想充满了过去回收的情感垃圾，就没有地方让未来通过你显现。aponia 是倒空杯子的行为，以便它可以装满新鲜的茶，
而不是试图向一个已经溢出陈醋的容器中倒入更多液体。这是一个谦卑和权力的行为，承认你不是你稍纵即逝的思想，而是有意识的观察者，选择哪些思想值得保留，哪些应该被丢弃。当你掌握这个层次时，你不再是一个受折磨的艺术家，开始成为一个专注的艺术家，一个其强度指向画布、页面或舞台，而不是浪费在幕后戏剧上的人。你会意识到你的工作质量与你的内部宁静成正比，因为一只稳定的手比一只颤抖的手画出的线条更精确。艺术不再是一种绝望的治疗，而变成了对美和真理的深思熟虑的构建。这第一点的结论是一种解脱。你不需要你的创伤来变得有趣，你不需要你的痛苦来变得深刻，你的深度来自你清晰地观察人类状况的能力，而不是你淹没在其中的能力。通过去除噪音，你没有让你的缪斯沉默，你第一次给了他在一个安静房间里的扩音器。精神平静是发射台，不是最终目的地，它是坚实的基础。你将在其上建造经得起时间考验的创造力大教堂，带着绝对的确信结束这个层次。你的理智是你在一个充满沉迷于分心和戏剧的艺术家的世界中最大的竞争优势。当他们在短暂和破坏性的爆发中燃烧时，你带着恒星的恒定性燃烧，照亮而不熄灭。Aponia 将你从一个反应性的业余者转变为一个积极的专业人士，准备好面对工作，不是带着恐惧，而是带着一种对你的竞争对手来说可怕，对你的观众来说鼓舞人心的平静。第二个基本规则是对 Fantasia 的掌握，即你解释世界和你自己的思想呈现给你的印象的方式。对于创意人员来说，最大的敌人从来不是缺乏技术能力，而是他在开始之前就构建的关于他工作的有毒内部叙述。你必须学会看着空白的画布、空白的页面或闪烁的光标，不把它们看作审判你不足的怪物，而是作为机会的中立空间，等待你指令的原材料。在斯多葛的视角下，创造性受阻不是一个真正的障碍，它是你对任务难度形成的意见。而意见可以通过你的理性意志的力量瞬间改变。这里的冲突在于人类思想将未来的恐惧投射到当下的自然倾向，将一个简单的项目变成你自我的生死攸关的问题。你在工作面前犹豫不决，不是因为任务是不可能的，而是因为你的灾难性思想给你讲了一个关于如果你失败，如果你被嘲笑，或如果你发现自己没有天赋会发生什么的恐怖故事。这种虚假的印象使你的肌肉瘫痪并冻结你的大脑，创造一个自我实现的预言，其中对失败的恐惧通过不作为保证了失败。这是一场与情感夸张的日常斗争，你必须不断揭穿你的想象力在你工作室阴影中创造的怪物，把你的感知想象成一个电影放映机，把现实想象成一个白色的屏幕。如果你放入放映机的电影是一部恐怖片，屏幕将反射怪物、血液和黑暗，但屏幕本身仍然是白色的和完好无损的。业余艺术家相信恐怖片是现实，尖叫着逃离房间。斯多葛艺术家明白他是放映室的操作员，可以简单的更换胶卷，空白的画布没有牙齿，闪烁的光标没有声音，是你把你的恐惧投射在它们上面。当你把感知的镜头从威胁变为有趣挑战或实践练习时，工作的物理现实没有改变，但你与它互动的能力完全转变了。哲学家皇帝马可·奥勒留反复给自己写信，要擦除印象，提醒自己看事物的本来面目，剥去我们要添加给他们的情感解释。对你来说，这意味着看着你当前的项目，并尽可能客观和无聊地描述它。这不是将定义我灵魂的作品，这只是在织物上放置颜料，或这只是按逻辑顺序组织词语。通过去除神秘的负担和伟大的艺术的压倒性重量，你将任务减少到不会下到你的边缘系统的可管理组件。感知的控制是通过去除围绕它的戏剧来使工作变得可做的艺术，将创造性受阻重新构建为简单的战略暂停或资源收集。去除了受阻这个词的瘫痪力量，你用来描述你内部体验的语言决定了你的现实。如果你说我卡住了，你的大脑服从并关闭引擎；如果你说我正在孵化，
你的大脑在后台继续工作。斯多葛主义教导说，我们不受事物的困扰，而是受我们对事物的看法的困扰。而在艺术中，你对你的过程的看法决定了它将是一种折磨还是一种快乐。你有主权权利撤销对任何告诉你你无能的思想的同意。当你掌握 Fantasia 时，你获得了区分事实与内部虚构的能力，变得对打倒较小艺术家的情绪波动免疫。当怀疑出现时，它会出现的。你会像问候一个无聊的老熟人一样问候他，但不会邀请他坐下来喝茶，也不会允许他决定你的工作节奏。你将学会与你的印象对话。你只是一个不安全的想法，不是关于我天赋的真理。这种认知距离是允许你即使不感觉天才也能继续生产的超能力，因为你知道天才的感觉与执行的行为无关。挑战你第一印象的一贯实践创造了一种精神稳健性，保护你的创造力免受自我形象的风暴影响。你不再是暴风雨海洋中的一只纸船，而变成了一艘破冰船，无论面前的阻力有多厚，都向前推进。空白的画布不再是一个深渊，而成了一个游乐场，因为你移除了你自己种在那里的想象地雷。受控感知是将恐惧转化为焦点的工具，将神经能量引导到技术精确度上。斯多葛艺术家不等待恐惧消失才开始工作，他使用感知的控制带着恐惧行动，知道勇气不是恐惧的缺失，而是决定创造更重要。他明白灵感通常是行动的奖励，而不是行动的先决条件，并且通过改变他看待工作开始的方式，他解锁了通往创造性流动的门。正确的 Fantasia 是打开这扇门的钥匙，将阻力转化为你在正确方向上的信号。因为只有当重要的事情即将诞生时，阻力才会出现。这第二点的结论是对你内部叙述的完全赋权。没有人能阻止一个不相信自己鬼魂的创造者。通过掌握你的感知，你从你的内部敌人手中夺走武器，带着自由的双手和清晰的头脑走向艺术的战场。你定义工作意味着什么？你定义成功意味着什么？最重要的是，你定义恐惧只是一个没有许可触碰方向盘的吵闹乘客。以理解客观性是创造力最好的朋友来结束这个层次。看事物的本来面目，困难但可能，费力但有回报，允许你带着建筑师的冷漠来计划和执行，一砖一瓦地构建你的愿景，而不停下来为每一块单独砖头的重量哭泣。受控的 Fantasia 是区分生活在瘫痪幻想世界中的梦想家和看到赤裸现实并按其意愿塑造他的实干家的东西。第三条规则是灵感被责任、残酷而必要的替代。这个概念可能看起来与艺术对立，但却是它真正的救赎。业余者坐着等待神圣的闪电击中他，相信创造必须是一种神奇附身的行为，容易且流畅。另一方面，斯多葛派将艺术视为一种工人手艺，一种必须像铁匠敲打铁或面包师揉面团一样规律地完成的工作。你必须扼杀你需要有心情才能创造的想法，因为心情是一个不可控的变量。你不能建立一个基于你不控制的变量的职业生涯。与当下的欲望分离的持续行动是产生真实结果的引擎。这里的内部冲突是伪装成对艺术的尊重的懒惰，即如果不受灵感启发而强迫工作，会导致垃圾并玷污你的缪斯的诱人谎言。你的身体和思想将合谋发明1000个高尚的借口：今天不工作，天气不好，你睡得不好，需要再研究一点。但所有这些都是意志薄弱的表现。与这种惯性做斗争，需要对你自己的舒适进行内部暴力。即使你存在的每一根纤维都为沙发和分心而尖叫，也要把自己拖到工作桌前。这是你现在想要的即时快乐和你最想要的你作品的遗产之间的战争。想象一个在战壕里的士兵，他不等待感到有动力或受启发来清洁他的步枪或保持警惕，他这样做是因为这是他的责任，因为他和他的战友的生存取决于这种仪式性的纪律。如果他只在想做的时候才行动，他早就死了。你的艺术是你的战壕，你的纪律是你的步枪。如果你等待动力来行动，你将被平庸和遗忘屠杀。专业人士把他的工作室当作一个神圣的工作场所，
他在入口和出口打卡，不管他情感上感觉如何，知道纪律是购买长期创造性自由的唯一货币。艾比克泰德会教导我们，没有伟大的事情是突然创造的，这既适用于一串葡萄，也适用于一件艺术杰作。坚持日常惯例是允许你的技能有机和强健增长的东西，它是水滴穿石，不是靠力量，而是靠无情的恒定性。通过采用责任的心态，你卸下了每次单独表现的重量。一个糟糕的工作日不是身份危机，它只是一个工作日。就像在办公室，糟糕的一天并不意味着你应该辞职一样，平庸和重复的一致性是你钦佩的几乎所有神奇天才背后的肮脏秘密。艺术的战争，这是史蒂文·普莱斯菲尔德现代化但深深植根于斯多葛主义的概念，说明阻力是一种普遍的力量，对抗任何精神或创造性成长的行为。战胜阻力的唯一方法是成为一名专业人士，一个每天都出现的人，无论风雨，无论疾病还是健康。业余者相信在写书之前需要治愈他的神经症，专业人士在处理他的神经症的同时写书，使用工作本身作为保持他理智的锚。行动治愈恐惧，行动产生灵感，行动是对当你停滞不前时困扰你思想的所有理论怀疑的答案。通过应用这个层次，你发现了一种矛盾的自由。当你不再需要感觉良好来工作时，你变得不可阻挡，因为没有任何外部或内部的东西可以阻止一个不依赖理想条件的人。你开始大量生产，正是在数量中，质量不可避免地通过不断的迭代和改进浮现。惯例不再是一个监狱，而成了一个支持结构，一个即使你的肉体虚弱，也能保持你作品躯体站立的骨架。你学会相信过程胜过相信你的感受。如果你不辜负过程，过程永远不会失败。创造性责任的实践也消除了表现焦虑，因为你唯一的每日目标变成了完成配额，无论是字数、小时数还是笔画数。当天的结果是辉煌的还是平庸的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履行了你的责任。这产生了一种深刻的斯多葛式满足感，一种基于行动的正直，而不是掌声的反复无常的自尊。你睡得很安稳，知道你做了应该做的事，这种良心的平静是最好的想法在夜间生长的肥沃土壤。斯多葛艺术家明白灵感是一个反复无常的访客，只有当他看到你在工作时才会出现。如果他到达并发现你无所事事，他就会径直走过。因此，你工作是为了向灵感求爱，但不依赖它来继续。你是引擎，它是涡轮。汽车即使没有涡轮，也需要行驶。这种自给自足是艺术成熟的标志，即你停止成为一个等待礼物的孩子，成为一个构建自己命运的成年人的时刻。这第三点的结论是对激进责任的召唤。你的艺术不是一个爱好，它是一个使命，而使命要求军事纪律，而不是浪漫的任性。通过拥抱责任，你提升自己，超越那些谈论总有一天会创造什么的梦想家人群，加入那些正在今天创造的沉默精英。持续行动是区分谁想写过书和谁在写作，谁想出名和谁是艺术家的过滤器。以接受惯例是通往崇高之路来结束这个层次。看似单调的每日重复是召唤非凡的仪式，将普通练习转化为不寻常的大师记忆。责任不扼杀魔法，它使魔法变得可靠，将偶然的闪电转化为你可以随时点燃的家庭用电。第四条规则，也许是所有规则中最令人解放的：自我的距离或不认同你的工作的实践。你需要以你内心的深度去理解，你不是你的艺术。业余者将他的自尊与他的工作产品融合在一起，这意味着每一次批评都是刺向心脏的一刀，每一次失败都是对他作为人类价值的死刑判决。斯多葛派进行分离手术，理解工作是他做的事情，而不是他是的东西。这种区分允许他在不失去内心平静的情况下接受残酷的反馈，并在没有个人毁灭的瘫痪恐惧的情况下启动风险项目。这里的内部冲突是我们都携带的虚荣心和对外部验证的绝望需求。我们要我们的艺术被爱，因为我们希望被爱；我们要它完美，因为我们希望被视为完美。
当有人说你的工作很糟糕时，你的自我立即将其翻译为你很糟糕，引发愤怒的防御反应或羞耻的抑郁螺旋。克服这一点要求你杀死自己那部分需要掌声才能生存的东西。这看起来像是情感自杀，但实际上是真正艺术刀枪不入的诞生。承认世界不围绕你的创造转是痛苦的，但正是这种承认让你自由的大胆创造。想象你是一个弓箭手，你的技术和道德责任直到箭离开弓弦的那一刻为止。你训练姿势、呼吸、瞄准和张力，你以最大的卓越做你控制范围内的一切。但在箭飞出的那一刻，它不再属于你。一阵风可能会使它偏离，目标可能会移动，有什么东西可能会挡在前面。如果你把你的幸福与击中目标外部结果联系起来，你将是命运的奴隶。如果你把你的满足感与射击的质量内部过程联系起来，你将是不可战胜的。斯多葛艺术家狂热地专注于意图和努力，并以主权的冷漠接受结果，成功或失败，掌声或嘘声。塞涅卡说，我们要像岩石一样，波浪不断地拍打它，它保持不动，水的愤怒最终在它脚下平息。批评、市场的拒绝、观众的沉默，所有这些都是波浪。你对你手艺的信念是岩石。通过练习距离，你可以分析一个破坏性的批评，并理性地问，这里有什么技术真理是我可以用来改进的吗？如果有，你毫无情绪地将信息作为工具使用；如果没有，你毫无怨恨地将其作为噪音丢弃。反馈不再是对你灵魂的审判，而只是校准你机器的数据。这种不认同也保护你免受相反的危险，过度的成功。如果你相信赞美，它可能和批评一样有毒，膨胀你的自我，让你变得自满、懒惰，并害怕失去你的地位。斯多葛派以同样的平静接受奖项和拒绝，知道两者都是外部的无关紧要之物，既不增加也不减少他的道德品质或真实能力。在顶峰保持谦逊，在谷底保持自信，是你掌握了自我距离的标志，保证了瞬间成名的流星永远不会拥有的长寿。通过将我与他分开，你获得了实验、公开失败和改变方向的勇气。因为你的身份没有受到威胁，你可以烧掉你糟糕的草稿，而不觉得你在烧掉你自己。这种自由允许更快的艺术进化，因为你不是在保护一个形象，你是在追求卓越。别人会怎么想的？恐惧在你意识到他们想的是关于工作，而不是关于你，并且别人的意见在你的控制之外，因此在你关心之外时蒸发了。距离的实践将艺术从一种验证表演转变为一种服务或探索的行为。你创造是为了表达一个真理，解决一个问题或产生美，而不是为了填补你灵魂中的一个洞。这使你的工作更诚实，更少匮乏。而且矛盾的是，观众感受到这种真实性并被它吸引。不祈求认可的艺术是最常获得认可的艺术，因为它带着那些自给自足的人的权威。斯多葛艺术家因此是不可冒犯和不可阻挡的。他不为评论家工作，也不为粉丝，也不为后代。他工作是为了通过他的工作来尊重他自己的理性和创造性本质。他明白名声是命运的贷款，随时可能被收回，但技能和纪律是不可剥夺的财产。他把房子建在性格的岩石上，而不是公众舆论的沙子上。这第4点的结论是轻盈。想象一下，如果你不再需要向任何人证明任何事情，你肩上的重量会减轻多少？自我的距离还给你当你还是孩子时，在学会害怕评判之前拥有的创造的顽皮快乐。你重新开始画画、写作或作曲，仅仅因为这是你做的，这是你本性要求的，从他人期望的锁链中解放出来，以确信你的艺术是你给世界的礼物。一旦给出，就不再属于你来结束这个层次。如果世界要撕碎礼物或把它放在基座上，那不是你的问题。你的问题和你的特权是创造下一个礼物，比上一个更好、更强、更真实，保持自己在旋风中心不受触动。第5个也是最后一个层次，是应用斯多葛主义最强大和最具挑战性的概念 amorphity， 或对命运的爱。在创造中，这意味着不仅接受，而且热情地拥抱每一个错误，每一个糟糕的草稿，
每一次拒绝，每一个技术限制和每一个意外灾难作为你杰作的重要和必要成分。业余者怨恨障碍，希望道路容易和直。斯多葛大师知道障碍就是道路，艺术不是尽管有困难才发生，而是通过它们发生。你必须学会对你创造过程中发生的一切说是，不把混乱作为停止的借口，而是作为你自己无法想象的新方向的燃料。这里的内部冲突是我们对失败和挫折的生物厌恶。当你把咖啡洒在图画上，当文件没有保存，当演员生病时，你的本能反应是愤怒、否认和为什么这发生在我身上的哀叹。这种抵抗消耗了宝贵的能量，使你对事故中隐藏的机会视而不见。它要求一种凶猛的精神纪律来看待一个创造性灾难，而不是哭泣说好，这迫使我找到一个更好的解决方案。这是将粪便变成金子的炼金术转化，一种将放弃的艺术家与创新的艺术家区分开来的技能。想想火，你扔进它的一切都变成火。火不说我不想要这块木头，因为它烂了，或我不喜欢这张纸，它消耗一切并将其转化为光和热。你的创造力必须是这种贪婪的火，吞噬任何情况。如果你没有钱买昂贵的材料， Amor Foti 说，太好了，我将创造一种极简和原始的美学，彻底改变这个流派。如果你摔断了手， Amor Foti 说，完美，我将学会用另一只手画画，发现完美协调所隐藏的新笔触。障碍施加限制，限制是发明之母。尼采吸收并扩展了这个斯多葛概念，它会激励我们不希望任何事情与现状不同，无论是在过去还是在未来还是永远。应用于艺术，这意味着爱你可以怕的草稿，不是因为它好，而是因为它是到达好草稿的必要步骤。你停止后悔在没成功的项目上浪费的时间，理解每一次失败都是关于不做什么的1对1课程，通过否定法雕刻你的能力。一切都是材料。对于热爱自己命运的艺术家来说，没有什么被浪费。Amor Foti 也至于嫉妒，这是对创意人员最苦涩的毒药。与其带着怨恨看别人的成功，希望拥有他们的命运，不如拥抱你自己独特的道路，带着它所有的弯曲和深渊。你明白你的艺术声音正是由你的具体斗争、你的痛苦和你的限制形成的。如果你拥有另一个人的轻松生活，你不会有你的艺术，你会有他的艺术，或者没有艺术。爱你的命运就是爱你自己原创性的唯一源泉。承认你的伤疤是你藏宝图的线条。在日常实践中，这意味着当你遇到你作品中的错误时，与其立即擦掉它，不如停下来问，这个错误试图告诉我什么？我怎么能包含这个？许多最伟大的艺术运动诞生于被接受和探索的错误。吉他的失真、故障艺术、爵士乐的即兴创作。僵化的艺术家在意外面前崩溃。斯多葛艺术家弯曲并包含意外，使他的作品更有机、更生动、更有弹性。Amor Foti 把你变成现实的舞伴，而不是试图揍他的拳击手。这种态度产生一种快乐的不可战胜感。你变成了一个不会失望的创造者，因为你已经提前决定爱发生的一切。如果项目是一个巨大的成功，太棒了；如果是一个惨败，太棒了。现在你有一个失败的故事可以讲，还有一个谦卑的教训来加强你的性格。你从可能性中移除了坏结局，因为每个结局都只是下一个拥有更多智慧的创造周期的起点。Amor Foti 是创造性主权的最后阶段，因为它消除了最后的弱点，希望事情更容易。通过杀死这种被动的希望，你点燃了主动的行动。你停止等待理想场景，开始在真实场景中疯狂创造。这是唯一存在的场景。你变得感激困难，因为它们是加强你艺术灵魂肌肉的重量。这第5点的结论是对创造性体验整体性的庆祝。痛苦、无聊、错误和狂喜都是同一挂毯的线。你不能不使用所有这些就编织出图像。通过拥抱命运，你与宇宙的自然秩序保持一致。你的艺术开始带着自然的力量流动，不可避免且强大。结束这个层次和这个编号的旅程，带着这样的理解：斯多葛主义不是来修理你的，因为你没有坏，它是来唤醒你的，唤醒你拥有你需要的一切，
就在你所在的地方，带着你正拥有的问题的事实。你害怕的混乱是原材料，有序的思想是工具。现在，随着这5条规则铭刻在你的精神上，不再有借口，只有等待你 Amorphoti 命令的空白画布。现在，你站在你创造性旅程中最关键的分岔路口，退回到情感不稳定的恶性且熟悉的循环，还是带着勇气前进，承担起思想建筑师的斗篷。被动知识是傻瓜的安慰，真正的智慧要求运动、摩擦和可见的承诺。不要允许今天的教训在屏幕变黑的那一刻蒸发，通过立即的身体行动将这个新身份锚定在现实中。在下方评论这句话：我有目的的创造。明白，这不仅仅是为了喂养算法的随机词语序列，而是一个神圣且不可破坏的合同。你在证人面前与自己签署，公开宣布你的艺术将不再是机会或情绪颤抖的人质，而是你主权意志的不可避免和强大的结果。如果这个宣言与你灵魂最深沉和严肃的部分产生了共鸣，通过留下你的点赞，并与另一个仍在受折磨艺术家神话的黑暗中挣扎的创意人员分享这个视频，将这种感觉转化为实际效用。通过这样做，你超越了单纯观众的角色，成为变革的积极代理人，加强了一个重视卓越、理智和纪律高于肤浅、戏剧和现代噪音的精英社区。订阅这个频道是一种智力自卫行为，确保你的思想每周继续得到高水平策略的滋养，并防止你周围世界的传染性平庸夺回你今天如此努力征服的精神领地。对于那些拥有钢铁般纪律看到这个视频最后1秒的少数人，你们已经证明你们拥有实现真正大师技艺所需的罕见坚韧。通过评论我留到了最后，将自己与那些从未完成任何事情的启动者人群彻底区分开来。我将阅读每一个名字，不仅仅作为一个统计数据，而是作为一个通过新时代生产力和个人力量认证的名单。现在关掉这个视频，去面对空白页面，不是带着业余者的恐惧，而是带着知道障碍就是道路的人的可怕平静。世界等待着你的作品，不要让它再等了。